财联社讯，11月17日，深陷债务泥潭的奥马电器终于将目光转向到公司赖以存续的冰箱业务。早在今年5月，中山国资就已经为奥马电器提供了将近10亿元的纾困资金，但这对深陷债务泥潭的奥马电器来说，显然是不够的。根据奥马电器目前参股公司及业务分布情况，奥马冰箱因为奥马电器目前开展冰箱业务的唯一主体，此次出售其股权，则意味着奥马电器几乎拿出了压箱底的东西，而在短期内，出售资产几乎成了奥马电器缓解资金压力的唯一有效途径。奥马电器一步步陷入泥潭，和冰箱业务的关系并不大。上市以来，奥马冰箱的营业收入一直在增长，对中山国资和众多投资者而言，恐怕只能寄希望于在这一时刻到来之前，奥马电器的冰箱业务不要被榨干才好。